嗨，我是嘉一，有注意到今天的开场不一样吗？没错，今天我们要来到全新的单元——嘉一嘴尬片。通常这种单元会出现在不知所云的剧情，或是各种奇怪的画面呈现等等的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聊聊今天嘉一嘴尬片的第一部影片吧，那就是《恶夜杀神》。相信大家在进戏院之前都有先看过预告片，评估是否值得花钱进戏院支持。但是不可否认的是，《恶夜杀神》的预告片其实不差，至少会让你我觉得可以进戏院看一看。但是嘉一在看预告片时就预期到某些状况了，就像是预告片特别剪了5、4、3、2、1的画面，也许是想传达女主快要达标的进度。但是明明片长有1小时多，为什么不将更好的内容放在预告片，而是将这种不是很重要的环节加在外界关注的预告片中呢？可能是整体的电影内容出了什么状况才会这样设计的吧。接着我们来到电影本体吧。第一个让嘉一出戏的点就是那尴尬到不行的转场。在座各位都是喜欢看电影的人，早就对电影的转场有一定的感受。那嘉一原本以为这是电影故意设计的，但是在一次又一次的莫名转场之后，真的对剪辑师感到彻底失望。常看嘉一影片的你一定知道，之前嘉一有提过自己是后制的人员，在拍摄与剪辑都有一定的基础。可是在看《恶夜杀神》时，我以为我回到了大学时期，看到各种的有趣转场特效之后，把它们全部放在影片里面，以为这样会看起来很潮又酷。殊不知现在回过头去看，只会显得自己影片掌控的能力不佳。如果你们不是很懂的话，我就来做个示范吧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最后，整部电影最大的败笔还是那不知所云的剧本了。大概在电影开演半个小时内，整个愉快的观影心情都没了。除了剧情单调至极外，看着女主与坏人不断大眼瞪小眼，真是有着满满的无奈感，完全感觉不到剧组在选角用心程度，真的只能够败兴而归。以上是《恶夜杀神》尬到极致的分享。如果喜欢新单元嘉一嘴尬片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哟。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！